因为它这只手机它有两种，不知道你本身，哎，有订单来了吗？对啊，订单了，对啊，你们香港那边的订单是不是都很过，金额都很高啊？不一定啊，有时候很低的。好，取消掉，取消掉。第二种跑，去这里去那个地方取那个单呢，时间很长的。OK OK，因为第二种玩法部分的话，就是你不做任何的设定，你直接按照你原本的路线去那边跑，因为它这只手机它覆盖的频宽大概一般手机大概就是一个街道就是50公尺，那但是这一只手机，来你选过来地图一下，它这一只手机它的覆盖大概可以2、3条街道，所以它会比一般的手机比较有机会去开发到，这样的意思了解了吧？距离大概是多少啊？好来，一般我们以前有些人家在取单嘛，都是在店家的门口取单嘛。嗯，对啊。对，好来，这就第二张店，靠近一点。